今天要试做的是葱烧鸡腿肉，先将鸡腿切小块。这鸡腿已经是去骨鸡腿，但是感觉有点油。看皮肉分离。现在加一点酱油，所谓的生抽，一点盐巴、料粉，需要一点淀粉。太白粉，那我用淀粉，然后再放静置。OK。对了，忘了一件事，他说要加一点沙拉油。拌一下，我用调汤匙来用就好了。酱油、糖也是2汤匙。适量，那就倒一丁点就好。热锅加油，倒入鸡腿肉。倒入酱汁，
白。白。葱花。葱烧鸡腿肉完成，看起来感觉还不错哦。